分开了，这个把它展开来的话，常数项多少？啊，这展开的一般项是六阶乘嘛，哈，啊除以那个 L 阶乘 M 阶乘，好，那 L 加 M 是等于六了，那这是2 x 平方的 L 阶乘，那 x 负一次方的 M 阶乘，然后我知道是 L 加 M 呢是等于六。那、啊、再来哈、哦，那个要是常数项嘛，所以2L 哈、哦、减 M 呢要等于零啊，然后给一加，一加就是 3L 呢等于六，那 L 就等于二。好 ，L 等于二哈、哦，那这个 M 就等于多少呢 ？M 就等于四。好啊，所以它的那个系数啊。就是常数项的话 ，x 是零次方嘛，所以这项等于多少呢？就六阶乘 ，l 是二阶乘，啊四阶乘啊，哦就六等于是六取二的意思啊，再乘以二的几次方，二的 l 次方，二次方，那六取二是十五了，哦六取二是十五，十五再乘以四，所以答案应该是六十。